李局啊，你做事儿呢，我是一向放心的。但是这个项目，要不咱就算了吧。啊？我这太太呀，也不知道从哪儿听说的你那些风言风语那事儿，然后我就……那个单子，我努力到最后还是黄了。这个你下周一。 到公司来办理一下辞职手续吧。这样的话，还能把你上半年的奖金给结了，也算公司对你仁至义尽了吧。